为了办理新山送往市区成功一路900毫米管线的漏水修复工程，水公司第一区管理处表示，将从11月3号晚上8点到11月5号凌晨2点停水30个小时。停水跟降压区域包括5个行政区，呼吁民众与店家提前储水备用。水公司方面也有因应措施。我们这个管线是900 mm 的管线，那在成功一路大概是104巷12到21号之间，大概有30米的范围。那经过我们前一阵子大概10月下旬，我们有去探挖，那确定有漏水。那我们担心说最近雨下的很多，怕路面会有状况，所以我们想说尽快在这个礼拜就赶快来修复。那这个时间定在这个礼拜天的晚上8点一直开始施工。那因为管径比较大，大概要到礼拜二的早上凌晨2点来恢复供水。那定在这个时间最主要是说，因为礼拜一我们都知道这个康巴店的鱼市还有一些市场它是没有营业的，那我们考虑到说这个停水尽量不要让民众的这些民生会有一些影响，所以我们就定在说原则上就是礼拜一这个时间是比较长的一个时间来停水来施工这样子。那这个整个这个施工的过程呢，那大概就是从礼拜天的晚上8点开始我们会停水，那实际上如果有家里面有水塔的话，实际影响时间应该是会比较短。那如果你是直接供水户的话，那建议民众就要先储水来准备，要不然这个时间可能会长达会有30个小时。那如果我们提早来完成的话，我们当然会尽速的来复水，来减少民众的不便这样子。而有关详细的停水区域跟里别，民众可以利用水公司的网站进行查询。好，那也建议说医院还是有大型的这个社区，它如果有这个冷却空调的需求的话，那建议是在我们停水之前就把你们的蓄水池把它装满。那因为我们也担心说民众可能有紧急的需求，所以我们有在10个点的地方有设置这个水桶的地方，那民众如果有需要的话可以去那边来取用，那我们也会把这个地点来做公告。那同时在最近这一两天我们会通知像医疗院所，然后还有这些比较重要的这些长照机构，我们会把这些停水的讯息会让他们确定知道，让他们有体检可以这个因应的机会。那我们也备有这个水车，那民众如果紧急的需求的话，那可以联络我们1910的专线，然后来向我们来提供这项的服务这样。记者黄世生、陈淑平，基隆报道。